你倒来哦，那看起来才忝啦。三姐，我倒来啊。来，你嘞，你入去内底吼，把衫裤换起来，我替你洗衫。哦，大姐，我就知影你伤疼我，知影我最近哦，逐工安尼加班，加到忝到要死。莫讲洗衫啦，我连洗身躯的气力拢无啊。叔叔，叔叔。为着这个工课，这会忝敢有价值啊？哦，三姐，啊你哪会转来啊？我有话想要问你，所以专工等来等你。无你外套先摊开，我先洗外套。哦，好。多谢大姐。没啦。哎呀，三姐，你应该毋是甲三姐夫冤家才走转来吼？当然嘛毋是。我问你，你是毋是会当甲你的工课辞掉？啊？你叫我洗头路？今日这种情形你嘛看到啊？赵天宇就是要利用你，来互志明压力，要志明答应合作。这你毋免烦恼啦。啊，阮头家甲三姐夫毋拢讲过啊，公事公办啊。而且三姐夫若真正无介意我写的客户案，你会当直接搭去本所通无要紧啊，毋免顾虑啊。就算是安尼，万一赵天宇用这个理由甲你洗头路，安尼毋就换你吃亏啊？若是摕袂到这个合作案，迄就证明讲我的能力无够。阮头家甲我洗头路，迄嘛是合情合理啊。好，咱先莫讲赵天宇，就讲你三姐夫就好啊。只要你伫咧赵天宇的公司一工，证明就无法度好好做代志。赵天宇会利用你一本，就会利用你第二本、第三本。安尼你甲恁姐夫的关系早晚会出问题。不管是你还是恁三姐夫，我拢无希望看到恁任何一个人受到伤害。三姐，虽然讲我无讲真巧，啊，毋过我嘛无讲甲会互人当做是家里人阿姨伫咧戏人。赵天宇伊有坦白甲我讲啊，伊确实是咧利用我，讲我有利害价值。若是我会当把握机会，把这个价值最大化，安尼我就成功啊。你搁讲你无讲，咱明明就讲咧利用你，你搁讲我答应。因为我嘛需要这个机会啊，证明我家己的能力啊。怀疑我会看事办事啦。若是赵天宇私底下有啥物动作，互我发现讲伊毋是真心想要甲三姐夫合作，我一定会甲阻止的，你毋免烦恼。你愈安尼讲，我愈烦恼。赵天宇是经过偌济大风大影的人，才爬起来总裁的位置的。连志明都讲伊毋是一个简单的人物，那有可能是你这个小妹妹当应付的？我拜托你，莫去淌这个浑水，赶紧洗头路，另外找头路。你用家枪，天真浪漫，我真正就惊你会受到伤害的。三姐，我根本啥物拢还袂做，你就这尔啊烦恼，你安尼就是无相信我的能力啊！搁再讲啦，就算讲我去另外找头路，同款的代志敢袂阁发生？敢讲我就要用假名去应头路，才袂互人知影讲世界集团董事长是我的姐夫，较要互人利用。我是为你好呢。我真清楚我家己伫咧创啥，我会有站在要互任何人为难的。有真相，你哪能讲袂听哈？这个世界无你想的遐尼单纯，你根本就无法度知影，因为你的人生会变得多扭曲。你无伫的这几年，你毋知我经历的偌济恐怖的代志。啊，你两个是安怎？啊，愈讲愈大声，阮伫阳台都听清清楚楚。对啊，有话好好讲，讲谁安尼冤家？嘉秀啊，妈妈赞成讲恁三姐的话啦。你规矩吼，把你的头发洗掉，啊去志明遐上班，就袂遐济麻烦啊。我的这个头路对我来讲真有挑战，而且嘛会当用到我伫国外学到的专业，我无想要放弃。啊，毋过你若伫遐上班，对着恁三姐夫，真为难呢。妈妈嘛会烦恼你。妈，较早嘉孝讲要出国读册，咱嘛共款足烦恼的，要毋过伊完成啊，敢毋是咧？而且拄则伊嘛讲啊，伊家己看书办事，我相信伊的能力，伊绝对会用甲亲人的感情，还有事业、梦想拢讲得真好，咱莫去逼伊啊，好无？大姐，我就知影你了解我，我家再有你替我讲话，我若无，这间厝拢无人徛伫我这边，我真正会哭哭啊！佳瑜，我相信嘉孝的判断，你应该嘛是会好。
我当然想。好啦，惠利人生就是爱经过碰撞才会成长的。珊姐，多谢你啦！我知影你是为着我好，我甲你保证，你烦恼的迄个代志绝对拢袂发生的，好无？希望是安尼。啊，毋过假使倒一天你真正想通，我嘛欢迎你来找我讨论。我知影。